全职高手在人民网点名，杨洋一人分饰两角，网友翻身了。评论区呼声较高的当属全职高手了，却略有不同，一直都是昂首挺胸，自信满满，难怪观众会评价略显油腻。分辨俩人全靠刘海，这真的是对他演技的一大考验，终于就此摆脱了靠脸吃饭这一标签，将两人的辨识度都非常好的体现了出来。而这一次杨洋打了一个漂亮的翻身仗，是不是更加期待了呢？